世间情话十斗，朱生豪独占八斗。在他的那本书《醒来觉得甚是爱你》里，所有的情话都出现了，这称得上是一本甜蜜蜜合集。摘出几段跟大家分享一下，直白的情话：不要愁老之将至，你老了一定很可爱。而且假如你老了十岁，我当然也同样老了十岁，世界也老了十岁，上帝也老了十岁，一切都是一样。我愿意舍弃一切，以想念你终此一生。深情的情话：我很愿意，我们都活300岁，无论做人怎样无聊，怎样麻烦，有你在一起总值得活。撒娇的情话：昨夜梦见你被老虎吃了，把我哭死。我愿意舍弃一切，以想念你终此一生。我渴望和你打架，也渴望抱抱你。霸道的情话：要是世上只有我们两个人多么好，我一定要把你欺负得哭不出来。如果有上帝而他不保佑你，我一定要揍他一顿。卖萌的情话：这次倘若不能看见你，准活不了。今天过得十分冤枉，我以为会得到你的信的，上午还是很高兴。甜甜的情话：我想要在茅亭里看雨，假山边看蚂蚁，看蝴蝶恋爱，看蜘蛛结网，看水，看船，看云，看瀑布，看宋清如甜甜的睡觉。他迷恋的那个女孩子就叫宋清如啊。